欢迎来到不靠谱吉他社，我是峰哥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常用扫弦节奏型的练习与讲解。如果前面呢你还没有练过的话，那建议你从第一个开始去练习。好了，我们看今天的谱子。第一件事，先打拍子，拿起你的右手。第一拍呢，它是一个四分音符啊，我们来打一下，哒。第二拍它是一个附点八分音符加上一个十六分音符。我们知道八分音符的时值是半拍啊，附点的作用呢是增加前面音符时值的一半。所以呢，在这里这个八分音符呢，它就变成了四分之三拍，再加上一个十六分音符的四分之一拍啊，凑成了一个整拍。我们来打一下，它是哒哒哒哒，然后第三拍是四个十六分音符啊，正常它应该是哒哒哒哒，但是因为第三拍的第一个音和第二拍的最后一个音呢，它有一个连音线，所以呢，这里的作用依然是第三拍的第一个音不扫，然后呢，把它的时值加给第二拍后边的这个音，那么我们就需要把它连起来打一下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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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这个节奏型我们记住了。然后后边呢是一个后十六，它是哒哒哒，那么我们把它连起来打一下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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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了，我们来空扫一下，左手制音。大家有注意到一个细节啊，我前面扫四分音符的时候呢，手把它切成了四块啊，这样子的话便于我们跟后边的节奏啊。如果你不擅长去卡拍子的话，那么建议你这样去做，每下去或者是上来的时候呢，占一个四分之一拍的时值。这样子就容易很多，再来一遍。剩下的就靠我们大量的练习了，一定要记住，先打拍子，再空扫，然后慢速的去练习，再逐步的去提速，一定要跟节拍器。好了，这节课我们先讲到这儿，咱们下节再见。